是一个奴婢呀，怎么能让三少爷为母放弃他的唐诗君呢？对，我不能连累他，我不能连累他。我叫你写诗、念诗，好吗？好。凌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长久。对，明伯，你两个真好。明伯，我们要带你去看外面的新世界。外面的新世界。对，我要娶你。三少爷，你千万不要三少爷，我好怕，我怕我的梦会破，明伯，我的梦会破吗？哦，我的梦会破吗？哦，我的梦会破吗？后面去，咱们有讲话啊。我的我们两个人胖子，刚才我很胖。我也不想睡。三少爷，我有罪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是多么的舍不得离开你，我都是一辈子是儿女，也
可是我必须整理。我真想再看你一眼，去眼里不知我所恋。三少爷，情人了，不如来当家一了。可是，这是真也是。林峰，你怎么还没走？三少爷，我想再看你。爷爷，鞠爷爷，我就去睡了。好，你等等，我去出来。林峰，我把什么事都放下了，就听你说。三少爷，我美吗？美。三少爷，你真的喜欢我？喜欢。三少爷，我那么也想你的脸吗？三少爷，你快回去吧。明天不是我的家高。林峰，我们明天美丽街好吗？明天美丽街，我等你。明天美丽街，美丽街。疯了！这是真的吗？这是真的吗？我这里在妈妈那个太阳晒过风雨里过，今天他们两个。
少爷，我醉了，我醉。